这个病理分为几个部分：第一，病史检查；第二，孕前诊断与治疗；三，孕后诊断与治疗；四，诊断依据；五，产科抗体综合症治疗。因为这个病它主要是抗体综合症，但是还有胃风号结缔组织病，有易酸症，有同族免疫异常，好多问题。所以我们以这个为主来讲。这个李某某29岁，月经正常，体重52公斤，准备进去备孕，她来就诊来了。她主诉是胚胎停育2次，近半年偶尔四肢关节痛。我们在看反复流产病人，我们建议做免疫检查，我们一定要详细的问病史。其实反复流产看病人问病史相当重要，通过问病史就能做出一些诊断，就能发现一些疾病。比如说我那里现在进修医生比较多，他们要写的病历，我们的要求进修医生先把病历写出来，所有的化验单都写上去，然后我一看那病史我写的不合理。比如说流产几次，我要每一次的流产孕周有多大，见到的什么，比如说见胚芽胎心，我要问胚芽多长，最长是多少，我要知道。我通过最长多少 ，SCG 多少，最高多少，最好同一天我得了解一下是怎么样。因为离开了他的化验单、B 超单我就不知道了，所以要去上面详细描述。所以我们的病历写的比较慢，就是这样的。我要在胚芽长度，要在同一天的 SCG 是多少。我要他用药，当时保他用什么药都要列出来。然后这个症状，既然要做免疫检查，我们是不是要了解它？我们讲一段套话，有没有腰腿痛、关节疼、口干眼干、皮疹，这种颊部红斑、雷诺现象，有没有白细胞减少、血小板减少等等，要问这些。那这个疑问有近半年了，偶尔四肢关节痛，这就提示他可能有类风湿关节有免疫方面的问题。他是14年9月见胎心后与孕时1周胚胎停育人流，我们都要强调孕时1周到底 B 超下是多少周？我们不讲平均多少周。我现在看反复流产看惯了保胎，我都不关注人家末次月经什么时候了。比如说保胎现在怀孕9周，可能很多医生也关注平均多少天，我不关注，我关注数据，我拿数据来算。11周我一定要了解是不是真的11周，B 超下它是真的11周胎停，没有查什么染色体。2016年我有孕21周，那是真正的 B 超下是21周，没做胎儿染色体检查。可惜了第一手资料我们不知道，也没做胎盘并检，因为那个时间段很多医院的医生缺乏这方面的意识。2016年10月，就到我们医院来检查了，我们5大病因筛查，这样夫妻双方染色体正常，阴道超声、宫腔检查正常，基础性激素苗卵激素正常，然后做的很多自身免疫抗体检查啊，你看心灵抗体、狼毒抗体、抗奥抗体补、双链、甲状腺抗体，其他很多自身抗体省略了。我原来病人都会写上的。有一次在重庆武大2附院的他们的网络会上讲课的时候，当时有协和医院的，还有哪些医院的专家一块在点评啊，他们就是问我们为啥做那么多抗体检查，所以我后来干脆隐去了。其他自身抗体你们知道我们都要做哪些检查了，就不用讲那么多了。TSH 我们为了省钱，又为了查到把疾病的病因的范围扩大，那我们甲状腺功能5项查个 TSH 就行了，这是我省钱的一个办法。我用那4项的钱，我查别的免疫，会学到更多的东西，通心半胱酸、第二聚的蛋白质等等，传染病都做了，然后看看异常的部分。贝塔糖蛋白阳性，我们也是告诉当时我们医院没有开通定量，我们还没发现定量和定性的区别。我们后来摸索到，所以我们要当一个好的医生，反复观察、仔细观察一些东西。贝塔糖蛋白它定量和定性的精密检验它是有差别的，有的病人是阳性的时候定量才是，即便我们用0到7.9的标准，它只是0.5、2、3这样的水平。那有时候定量高的时候，阳性居然是阴性。我们慢慢发现这个问题以后，我们就定量定性一块查。当时还没有开展定量，抗好抗体和颗粒性1:1000，我们一定要强调抗好抗体不要用依赖算法来查，定性是不行的，一定要间接免疫荧光法查这样准确。类风湿因子26%，封闭抗体阴性 ，NK 细胞38%，参考费7到40，这里特别标注打个问号，后面会解释。蛋白质25%，第二聚体1.7毫克，高于我们的参考值的3倍。我们孕前诊断反复流产2次，
非标准采克抗凝综合症，因为他只查了他的临床标准已经够了，大于10周以上的一次胎室宫内的新科学正常胎室宫内，没有其他原因的都可以诊断作为临床标准。但是实验室标准，我们查的阳性只查了1次的可能啊。对，贝塔糖蛋白我们第1次查嘛，间隔3个月12周2次查到，才叫标准的实验室标准。所以它只能诊断非标准采克抗凝综合症、易酸症、蛋白 S 低、第二聚体高、被苯化结缔组织酶抗好抗体类风险因子等等，通通免疫异常、封闭抗体 NK 细胞的问题。孕前治疗，因为这个问题比较多，孕前治疗，我们孕前治疗这样的，如果查到免疫的问题，假如你这个病人近期不用治疗，就有的病人说我1年后再怀孕，不用管，根本不用治疗，治疗是多余的，等他备孕前3个月再叫他的复查，如果再复查有问题再治疗。但这个病人近期就要怀孕，我们最好提前3个月用抗免疫的药，因为它的抗体比较复杂比较多。那个孕前治疗低分子干素，你看它50公斤4000单位 BID， 羟氯喹0.1 BID。我们讲一般的抗体阳性，构不成严重免疫性疾病，我们不需要吃0.4。但是抗体有例外了 ，ACISB 抗体只要是确诊是阳性，必须要吃0.4。因为它和这些抗体是不一样的，后面我可以专门讲一下。甲啵尼龙8毫克，因为它抗体种类比较多，阿司匹林50毫克，钙片加复合维生素。孕前治疗和复查，我们是2016年11月7号，2017年1月11号，这吃了2个月的药了，打针打了这么多，每天打低分子干素8000的12000单位。为什么后来打得多了？因为它的第二聚体还在逐渐的升高。多次复查抗癌抗体1:320至1:1000，第二聚体1.7到2.3毫克，这是免疫异常没有变化。我们这是免疫检查送到金域来检查的，然后治疗了3个月了都不见好转，有时候反而升高，怎么办？我们为了减轻我们的责任，万一有什么问题不好办，我们医院没有风湿免疫科，这给我自由发展提供了良好条件。没有风湿免疫科，一切都是我自己看。但是碰到这种复杂的，我一定要风湿免疫科会诊，免得将来有了问题不好办。请了当然一个某个教学医院啊比较有名的风湿免疫科去检查，抗好抗体阴性，然后没有复查第二聚体。然后2017年1月11日，又到某个教学医院去复查第二聚体，我们只是高了4-5倍，他们正常。停用低分子干素所有的口服药，65天共注射低分子干素160支。你想用了这么多药，救了3个月了，没见好转，到某2个医科大学去附属原医检查正常的，病人会有什么想法？叫我的想法肯定你们医院不行，查的不行，白浪费我这么长时间，花了这么多钱，都正常的嘛，病人肯定就失踪了。然后2017年5月22号自然受孕气走，阴道少量出血又来了。因为他知道不找我也不行了，又来找我，不知道哪2家医院了。然后 B 超看到孕囊28×14，张力欠佳，这是个胚胎发育不良一个信号。卵黄囊直径4毫米，正常3到6毫米正常的，胚芽长度3毫米，孕囊直径2个加起来42减除2 21，21减3 18，囊芽差正常14到18毫米没问题，就是个张力欠佳。3毫米的胚芽 ACG 多好，有3万到5万，大概在3万5到4万的水平。孕囊周边已经见宫腔积液了，因为它流血，它不是流血这样的问题它都不来了。我们看看给他检查，刚才我讲4万左右，他现在6万2，是吧 ？ACG 很好，孕酮正常，雌二醇775，3毫米的胚芽雌二醇就在800皮克左右，正负大概800皮克正负是150皮克左右。心灵抗体 TSH、TPO-AB 都正常，肝性功能血尿常规正常。我们保胎要求很严的，肝性功能血常规是一定要查的，任何时候都要先查，因为我们积累了很多这方面的经验。比如说有个病人打了2天低分子干素没查肝功能，2天后转到我这来，我一查200染癌，200哪来的？打了4针低分子干素能长这么高吗？我想长不了这么高，可是你有什么证据表明不是？人家说我以前没查过，没问题，那好说不清楚了，无头案，那我们只好保肝。如果出了问题交代不清楚，我们碰到过好几例这样的事情。9月30号下午来了个病人，就找我看看，我们给他检查了胚胎发育不良 ICG
体上升好了，外源介绍来了，没有查过肝功能。当时我想查了我也看不到，他没打过低分肝素，算了吧，等9号上班再查吧。好了，就这么一个疏忽，9号上班一来他打没399，我说也不知道哪来的，就打了16次低分子肝素，而且我们打的是科赛，副作用相对比较少，又是个无头胺399，我们只好给他静脉提出135。我反复给我的精神医生讲，肝肾功能血常规每一次来都要查，第一次一定要查完了再用药，查的同时用就行了，只要知道这个哪来的就行了。否则这个无头胺嘛，这个病药出了问题告我们就完了。当然这个病人后来用了保肝药，静脉注射了5天后好了。血常规也是一样，血常规我们曾经碰到过，我们那有个医生，每个人他是血常规打了1个礼拜低分肝素血小板检查，也不知道血小板检查原来就有，现在搞了，搞不清楚了。所以我们常规查，而且早孕时间我们是1周查一次转氨酶，我们可以单查的8块钱。血常规早孕1周查一次，预防血小板减少，因为血小板减少通常在注射低分子肝素的5到21天发生，所以至少3周内是每周查一次。这个孕后的检查，第二距离高了将近3倍，蛋白质35%降低了，抗衡抗体又是1比1000，到外院查的是正常阴性，类风湿的32，贝塔糖蛋白阳性，狼疮抗体比值1.3，NK35封闭抗体阴性，是不是问题多多？越后诊断孕期都胚胎发育不良，因为他的那个心态不佳，有宫腔积血腺道流产，有尿流血，绒毛膜还出血，这时就诊断产科抗凝综合征了。因为间隔了几个月以后查寒湿阳性，胃通化结缔组织病、通乳免疫异常、益生症，反复流产2次。孕后治疗，低分肝素每天1万单位，分2次皮下注射，宫腔积血，以后我们又改成安卓，就是黄大干归钠，每天2.5毫克，羟氯喹0.1 BID。所以我们羟氯喹在一般的抗体异常，哪怕1、2个抗体、2、3个抗体异常，都取0.2就够了，不需要很大的量。阿司匹林50毫克，宫腔积血的停用。甲环尼龙、环保素是每天每公斤2毫克，我们用的2到3毫克，我们用2毫克，同50公斤。西林次醇就是个多肽，就孕激素10毫克1天2次。复合维生素免疫球蛋白，我们用的小剂量，因为病人没什么钱。治疗后复查，首次就诊后5天，复查阴潮、孕囊、胚芽，大小看着正常，囊样差略大了一点，轻度大孕囊一般没什么关系，只要 HCG 上升正常。然后宫腔积液比以前略小一点，第二距离高2倍。6月5号首次就诊后15天，阴潮，看看囊样差18健态性，宫腔积液吸收了。然后 HCG 22.5万没问题，孕酮雌二醇都很好，所以这时候胜利在望。然后6月13到7月6号首次就诊后23到46天，多次复查，第二距离升高3到3.5倍，蛋白质降低，抗体1比320，封闭抗体阴性，抗磷脂抗体3项分型转进阴性了。7月6号孕13周彩超提示 NT 正常。7月6号这一天呢，我就专门在抽血，同一份血送4家医院核对。我那时候还不明白这抗体为什么查的不一样，人家那个教学医院可是看法毒瘤很著名的医院，为什么我们查1比1000，他们查阴性？好了，送了另外也是2家教学医院，我们送了一查发现，包括金域检验中心3家都是抗体1比100、1比320，1家是阴性，那家教学院还是阴性。从那以后我又请教了一下他们检验中心的专家，告诉我方法不同，结果不同，那种方法该淘汰了抗体依赖杀法，要用间接免疫模法。有时候就是在这时候才学了一下东西。后来我把这个检查单包括我了解的东西转发给那个专家，他说他没想到是这样的结果，他们也不知道。专家不是万能的，专家有很多也不懂，我们都有很多不懂的东西。离开我们这个本行，我们一无是处，所以要学习，不断的学习。这个人是我们要求是一般这个抗凝综合症包括异常抗体的这种，孕期每个月的复查一次异常抗体。抗凝抗体哪怕正常，只要曾经出现过问题，只要诊断过抗凝综合症，哪怕正常我们也要复查。8月31至12月10号，孕20到34周复查第二距离总是高的，抗体总是1比320的1比1000，抗体有那种终身的
我们整个治疗用药摄氧的 HG 大于10万听符环保素，这是个标准化的一个程序啊。因为封闭抗体阴性这个原因和NK 细胞升高这种原因造成的瘤子和相关的原因啊，我们都是 HG 大于10万以上，通中免疫一般这是不起什么作用的。这是个听符环保素，一共吃25天。通常孕期环保素的口服就是20到30天左右就可以了。特殊情况例外，孕12周后我们加覆盖片。今天你们看到了，有的外院转来的患者叫减药吗？我们现在大家都知道，很多其他领域生殖中心的，还有其他一些专家经常在攻击反复流产、乱用药、剂量大、范围广、乱检查。其实被指责的同行们也应该注意到这些问题，是不是有用药品种太多的问题？用10几种、20种有没有必要？你看今天的来那个节目，叫他好几种药都给减掉了，那些药用的有什么意思呢？我们孕前我们只要检查以后，常规补阿尔法谷花三醇，每天补充1微克是最合理的了。补充5周以后，它对免疫疾病有很好的改善作用，这是国外文献报道的。或者我们没有要吃钙片、维生素 D 也行，早孕不需要吃。这些补充钙片的理由是什么？我们很多专家讲，因为打低分子干素可以造成缺钙，造成骨质疏松，但是他们忘记了，肝素不是低分子干素，低分子干素副作用很少，肝素的副作用相对多一点，长期使用有可能造成骨质疏松，0.11%的发生率。我们会长期使用肝素吗？我们是短期、中期使用低分子干素，所以造成骨质疏松简直天方夜谭。再说我们在孕前补充，早孕不要补充，早孕用的药太多了。今天这个人减完药以后还有8种药，是吧？你要控制在8种以内是不容易的，不要用那乱七八糟的药，什么钙片、什么硒酵母、什么甲钴胺、维生素 B6，除非妊娠反应什么维生素 C， 那些都是可用可不用的药，尽量别用，把品种减少，用一些有价值的药，这样避免人家攻击你用药太多。病人也有反馈的，一次吃1把药，他也害怕。所以我们要学会做个聪明的医生，我们要鼓励患者做聪明的患者。我们的患者经常跑到我这来，就是我们都知道，不管反复流产和那宫腔病变的哪个生殖中心都有他各自的群，那群里患者会互相交流，你做的不好他会交流的。那很多病人来了以后，我就告诉他用药太多，我要减，你的病没那么严重。有的病人说减掉有没有问题？我说没问题，你的20种药我至少给你减掉12种。病人就有点担心，但是他也知道，我说你怕不怕？他说我来就是找你减药的，因为我们群里都传说到你来会减药的，病人都知道的，所以你做的不好，病人群里互相交流会臭名远扬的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注意用药，特别仔细一点。这个孕7到15周，每周注射10颗免疫球蛋白，打了8次，用28周停的甲苯尼龙和阿司匹林，因为它确实问题比较多。全孕期口服羟氯喹每天0.2，产后停服。全孕期注射低分子干素每天8000到12000单位，产后继续注射12周。这个是我们的标准化程序走的。抗癌综合症指南讲的产后继续注射6到12周，因为它的问题比较多，所以我们用的12周。让我们看看它的结局。孕期每个月复查1场免疫凝血指标，2017年12月27日，孕37加4周，彩超检查体羊水少，在我们医院球囊引产，负面隐难引重2至800克，随访2年都正常。我们现在规定的38周必须分娩，我不管你是不是羊水少，正常也要分娩，因为再随着这个孕周的增加，随着哪一天突然停止发育很不好。我们这几年来在我们保胎没有见过一个大孕周死来的，但是我们的病人经常有大孕周胎死内的，所以抗凝的治疗是非常重要的。那我们看看病理诊断依据，首先诊断非产科抗凝综合征的诊断依据。